开始。红狐狸，还有那个狗。从前有一只漂亮的红狐狸，它在树林里睡着了。有一只小斑点狗很好奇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趴过去，红狐狸睁开眼一看，哎呦我妈耶子，一只那个浑身是小斑点的家伙趴在了我身边。红狐狸使劲愣愣地看着它。你是谁？狗狗也不示弱，狗狗也看着狐狸，嗯，叫晚安。狗狗上去闻了闻狐狸，狐狸上去闻了闻狗狗，哎呦呵，一股烤鸡的味道，哎呀呵，狐狸馋了，舌头快出来了，呵，狗狗也馋了，你们俩是相互想把对方吃掉啊？啊？饿了、啊、不是狐狸说，不是说明我渴了、啊、渴了。狐狸说，问你叫什么名字，快来。狐狸拿一瓶 去打水啊，狐狸去打水了。狗狗很好奇，这狐狸干嘛呢，喝水呢啊。狗狗也拿了一小桶啊，狗狗也喝水，喝脸都喝上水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狐狸问狗狗，你叫什么名字，快点，你叫什么名字，说话呀。不是，我们不说话，哑剧啊。他说他的名字鲁拉啊。你讲，这什么意思？肚子疼？不是，我们那个